林里的音乐宝盒。本节目由财团法人视障音乐文教基金会制作播出。今天来到迷雾森林的是美莹。美莹是一位弹拨手，但她的工作是一位按摩师。她当过国税局的总机人员，当过新舞台的行政人员。她是很厉害的和声编写，而且我非常喜欢看他们国乐团的演出。今天邀请美莹来到迷雾森林里，跟我们分享她的音乐旅程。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出发咯。Hello， 欢迎收听迷雾森林里的音乐宝盒，我是依婷。坐在我旁边的是，我都叫她仙女，然后我一直觉得她是一个很有趣、很可爱的音乐精灵。欢迎美莹。嗨，依婷好。我对美莹最大的好奇就是你做的工作，至少最近我知道的这几个好像都跟音乐没什么关系，可是为什么你的生活可以始终都跟音乐一直有一个很密不可分的关系啊？你又当乐团的弹拨手，然后你又编和声，又要演音乐剧，然后又要唱歌，所以就很好奇的想要问美莹，你是一直就想说我一定要做一个跟音乐有关的事情吗？对啊，因为其实我从小是想要以音乐为主的工作，因为我很喜欢琵琶，所以本来如果能够光是用国乐这一项琵琶的乐器就能够让我温饱，我其实是不会想要再去找其他的工作。可是现在可能是大环境，国乐本来就没有这么就是像一般的流行乐团啊那么 case 那么多，或者是说足以让我们能够生活无虑，所以我必须要找一份稳定的工作来支撑我这个喜欢音乐的梦想，所以我才会想办法让自己都不要跟音乐分开。我觉得好不容易哦，就是我们看到的其他视障者啊，要不就是那种一头栽进音乐里的那一种，要不就是可能转行了呀，当按摩师，但是好像又可以让自己温饱，然后生活可以有一点品质，然后又可以继续做音乐，真的是一件我觉得很难的事情。而且如果是像我现在在看你啊，我就会觉得如果啦我未来真的不能做音乐，但是可以像你这样始终跟音乐没有分家，那会是一个很向往的状态。其实这个你可能要互相调配，就像如果我白天的工作啊太过于让我花去很多的精神的话，那我可能也没有办法再兼顾音乐，所以我都会找一些比较基层的工作，然后至少收入虽然少少的，可是它是稳定的，那这样的话晚上我可能就还有心力再去想我音乐上要解决的问题，这样我就可以两者兼顾，然后又可以顾到我的生活啊，原来是这样，所以找基层工作是你刻意的，就是这样晚上跟假日都你的。对对对。哇塞，真的是一个很特别的配包，就可以两边都顾到。那你是什么时候开始学音乐的啊？我是小时候大概小五吧，小五的時候是参加国乐社。因为在还没参加国乐社之前呢，我就看到学校有一些大同学，因为那时候我们学校的国乐很兴盛，那我觉得琵琶这项乐器是我真的很喜欢。还没有接触国乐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会在电视啊小说上就是对琵琶会有一些略知，很厉害，可能用琵琶当武器之类的。然后我觉得琵琶很美，除了外形很有气质，它的音色也就是很内敛，所以就决定一定要参加国乐社，并且选定这个乐器。
那时候你就念启明学校了吗？因为美营是弱势嘛。对，我小2的时候进去。哦，然后你就进了国乐社，然后开始弹琵琶。5年级，因为琵琶它有一个身高的限制嘛，琵琶毕竟也蛮重的，然后也蛮大的，所以其实太小可能操作上不是那么方便。所以我是小5的时候才开始。哦，那一般的琵琶大概多重一个啊？多重一个哦，我没有用秤或者什么，没有，好像没有这种数据。可是我可以说，它的重量论据其实跟它的木材选定是有关系的。因为如果木头越扎实，它就会越重，而且那个很轻跟很重的落差其实可以差到很多，就像价钱也是。那个好的琵琶跟基本的琵琶可以价钱差到好几倍。你是说从2-3万一直到10几万这样子吗？好像我记得最便宜我听过譬如说7000还是9000。然后我自己现在这一把当初买12万。它是雪檀木，然后加上象牙。但是据说因为木头那个原木越来越少，而且其实乐器的木头它不是一颗好木头你就可以拿来做好乐器，它必须要等待它干。反正从采收到做可能中间要经过非常多年它才能够制造乐器。所以现在乐器变得那种木头纯木头乐器，尤其像我们这种比较大块的木头，琵琶算是大木头的。听说我这一把已经涨到50几万了吧？对啊，觉得很不可思议，对不对？真的很不可思议耶。对啊，会不会有人以后投资不是买黄金买琵琶？我跟你讲真的哦，真的有哦，有一些老板啊，因为我曾经有一个过程是我的手受伤，所以我中间有转主修嘛。那卖我琵琶的那个乐器行的老板他知道这一件事。好像我跟他买到过10几年以后，他曾经找我，然后他说你那个琵琶还有没有在弹？他手边有一点钱，他想收购回去。这表示什么你应该知道吧？我知道。那你学了琵琶之后，你大学是念音乐系？对，我念文化。那你国高中就有觉得说我一定要念音乐系吗？我小学就觉得我一定要念音乐系啊，因为我的梦想就是当琵琶演奏家。所以你也没有觉得我毕业之后去做接艺啊，或者是去什么纳卡西琵琶呀之类的？我那个年代其实还没有接艺耶，接艺是后来也是我们的那个创团的团长有一年我们校友的乐团组成了一个小组去参加国际特殊才艺节的甄选，然后那个时候14队里面有甄选到6队去欧洲巡演。那是等于说我们就像国手一样啦，不过那个是特殊才艺，就是都是有残障的，对。然后6队里面我们鼓者同心算是其中的一队。然后那时候大概是我高2的时候，我们发现欧洲其实街头艺术很多。后来我文化4年念完又工作1年，我们那个妙音乐集的创团团长就是当初也是一起去欧洲的曾怡珍曾老师，好，大家都叫曾老师。好，曾怡珍老师，对。我觉得做接艺的人真的是要感谢他，他是接艺的始祖。因为当初我们去欧洲的时候，他觉得很震撼。本来我们想象的这种古典音乐，不管是西乐或国乐啦，不是流行音乐，我们就先定位它是古典音乐，对，非流行的那些音乐。当时觉得古典音乐都是要在殿堂才能，对对对，不是随便一个地方随意很随性的就可以演奏。然后当时我们看到这样，我们在路上啊还可以跟音乐家聊天什么的，
我不知道这件事情对那个学长他竟然会放在心里耶。后来我是听说在创妙音之前他就好像好几次跑去地下道他是拉胡琴的跑去地下道，跑去敦化北路的什么什么圆环啊，反正就是他就是这样人坐在那里，然后一个打赏箱摆在那里，然后就开始拉起来啊，因为那个时候台湾还没有合法，根本没有想到说可以要做这一块。当然他会像摆地摊的一样会被警察取缔啊，会被赶啊。他就是一直这样，可是他都抓不怕他就说我一定要做到。他说为什么国外可以这样推广音乐，为什么台湾不行？他就一直做，警察追他就跑，警察追他就跑，他是一个全盲的人，可是他很有毅力。后来我也不知道他到底做的什么样的努力，台湾终于合法开放街头艺人，所以是不是街头艺人的人都要感谢他，街头艺人的始祖。对对对，后来大家才会看到现在街头艺人这么普及。对啊，现在真的是在百货公司啊、地下街啊，或者是风景区，你可能都会看到一两组。那也慢慢开始越来越多，不只是身障者，很多明眼人也把它当成一个工作的选项。是啊是啊，因为其实在国外啊，他没有一定是只能让身障者做。其实我是赞成啦，虽然说这样子对于身障的做接艺可能多多少少有一点冲击，就像开放明眼人做按摩一样的意思，但是我觉得反正这个市场机制就是各凭本事嘛，有能力的就会突出，有能力的收入就会比较好啊。我觉得就公平竞争也无所谓啦，反正音乐的表现那么多种，不一定只要做这一件事嘛，才可以有很多种不一样的样貌。对对对。所以那时候没有接艺这选项，想要继续琵琶就要念音乐系。对，然后你就去了。我其实就是想要好好的钻研，然后我其实是想走演奏家路线对啊，刚刚聊了一大块接艺，对对对我们现在要绕回来对，我想要走演奏家的路线，然后所以我就是很认真的学习，然后也考上音乐系这样。然后当时的主修是琵琶。对。那副修是钢琴，因为那个是当时音乐系的规定。没听算就是啊。对，原来是这样啊。那后来嘞，美英的手受伤是大学吗？我其实是高中，应该说我高一的暑假，我那时候练我练最勤的就是那个暑假。我还记得我们高3 5月要甄试嘛，我高一的时候就把我高3要考的曲子选好了，然后我就一直练真的是练的，套一句我爸说的话，吴美莹已经真的听得出来有大师的样子了哦。哇塞，对，他是这样讲。我们知道我们没有那么厉害啦，可是真的是就我自己觉得那个时候算是我琵琶的高峰吧。然后我还记得有一天还是很神奇，就是台风过后的有一天早上，我的手指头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右手的第4指轮指的时候会痛，而且很痛，停下来就没事，一轮就痛。我以为说就像我在练快手一样，撑一撑就过去了。可是随着时间一天一天的过去，虽然我手痛只有2天，可是自从手不痛以后呢，就是我每轮经过一轮，就是手指头那5只手指头这样一轮出去，第4只不痛了，可是第5只关节开始卡了，卡一下，那种轮音就不会顺畅了。可是其他也没有什么痛。然后当时因为年纪小，也没有什么判断力啦，我只是觉得说之后会好，都会觉得那个可能只是某个过渡期吧。从那之后就时好时坏。
当我警觉到可能要看医生的时候，但是也不知道要怎么处理啦，因为毕竟还在住校，也不是很方便。因为启明是在那个后里，而且当时应该还没有离火车站这么近啊，那么多公车啊什么的，对不对？一方面是这样，然后一方面我自己除了跟教我的老师讲以外，我也不太知道要怎么样求援。对啊，因为时好时坏，所以并不是说真的不能谈。可是看医生我发现就不知道要怎么跟医生形容。我觉得台湾可能就是缺少这种医院。听说就是外国有专门帮音乐家看运动伤害，像音乐的运动伤害可能就是手啊、肩膀之类的。那我们台湾至少我当时或者是我现在其实还不知道有没有专门这样的一科，因为像我的功能看起来都很正常，所以医生也不知道怎么看啊。帮你医。对对对，可是我就说我这样手就会卡，我这样手就会怎么样怎么样。对，但是他又不是音乐专业，然后他就只会捏这里会不会痛，那里会不会痛。我说不会都不会痛，但就会卡。那会卡随着时间的推进，我也到高三，我也考上了。好，考上了。但是那种时坏的时候就也是越来越严重，然后可能山上天气也不好，然后主修的负担其实比我们以前在启明学校想象的还要重，因为以前大家都社团，那音乐科班就是大家都是专业的嘛，所以有一些功课的压力。好，所以我后来真的也没办法了，我大二就转主修变成柳琴，因为柳琴用拨片弹，不需要经过那个什么第几只手指头这件事情。那对我来讲，虽然说我们有弹拨的基础，所以其实弹柳琴也不会有太大问题，但是我其实还是要适应，因为整个乐器的大小，还有抱在身上的感觉，还有演奏的方法，就是差异很大。只是当然我会比初学的人好得多，所以我花了一段时间。我觉得比较大是心理的调试啦，因为我真的就是很喜欢琵琶，对，然后我觉得什么乐器都比不上琵琶。虽然我也不会不喜欢，也不会讨厌，但是就是感觉我整个热情都没有了。我只是想办法要让这3年赶快有一个东西可以毕业。那我觉得这一点我是做得到的，我是有能力的，但是并不一定是如我所愿的。其实真的是很大的冲击，在我的手可能没有办法负担我最爱的那个乐器的时候，对啊，但是我还是要换另一个，真的那种感觉，练到能毕业，那种感觉跟譬如说你现在学钢琴学得很好，然后你再多学一个乐器，完全不一样的乐器，那种感觉心里是不一样的因为你如果多学了不一样的乐器，可是你知道你还是有办法驾驭你喜欢的东西。那我是因为没有办法才被迫要换另外一样乐器，那个心态那个心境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好难哦。对啊，让我想到我从大转系的时候，就是你眼看着就是隔壁栋楼，但是就是这个系你就是没办法，明明就是天天看着它，但是你就是要走进隔壁的那一栋，对对对，念一个你不那么喜欢的，真的是那种感觉。因为我就是可以还在听着我的其他琵琶的同伙，大家旁边对那么近，但是就我现在就没办法，对，甚至于譬如说你可能还没有那么近，我们还在同一个班级同一个合奏课，可能一样也坐旁边，可是我就是抱的乐器跟他不一样。对，我那个心理的调试真的是很漫长一直到我毕业我还在卡关
我毕业了以后呢，因为没有那个课业的压力，对啊，我还是有在弹一点琵琶，反正不管我用什么方式，终于没有人规定对，反正我就是弹，但是我自己知道，我现在可以选择用这样的方式弹，终究它还会继续恶化，可能有一天说不定，我连4指轮都没有办法很顺了，因为其实我近几年就真的有感觉，又跟那个时候还是有差别的，所以不是只是就是少一只就永远只是这样子，不是这样而已，因为其实手指头的影响，它只是你做那件事情用手指头，所以它在那里显现给你看，但其实你知道手的经络啊，它是可能会延伸到手臂啊、肩膀啊，所以后来手臂、肩膀也会跟着紧。其实应该是说，也许以前就是手臂或肩膀也是有状况，那只是说，因为我弹琴的时候，手臂、肩膀它只是间接的嘛，所以感觉比较明显的是手指头，它显现出来的是手指头，所以后来就是也弹中阮，因为柳琴的合奏曲，如果以小编制的乐团，就是我们后来出社会，我们大家组的乐团编制没有那么大，所以柳琴就没有那么多用途，那我就是弹中阮，就是因为琵琶有时候如果那个谱比较快，我可能也会没办法，很考验手指。其实我后来是觉得反而是手臂跟肩膀会紧起来，会越来越紧，就是我如果一弹快它就会紧，所以其实手臂跟肩膀比手指头的感觉还明显，但是它就是会互相影响。那你毕业之后就开始像现在这样，就是做其他的工作，然后顺便做音乐吗？没有哦，我刚开始毕业的时候是在冈山，就是因为他们禅服中心要考一个乐团，那当时也没有说是什么属性，可是总之我们就知道说他要招募残障的，然后又是乐团，虽然听到很远，但总是音乐的工作嘛，然后我们就几个视障生，然后我们就一起过去，然后被录取了。哇，所以那是一个有薪水的工作。对，有固定薪水工作，所以当时我们觉得很好啊，虽然他们没有国乐，可是反正也是音乐工作因为我自己本身小时候也蛮喜欢唱歌的，所以我觉得没有国乐他们要唱诗歌也没关系因为它是一个长老教会的团体，所以当时组的乐团呢，他会以唱诗歌为主。那我们的国乐怎么办呢？他说没关系，因为有时候我们接的商演，你们还是有机会可以演国乐。好，所以我很高兴我们就这样子在冈山定居半年下来。但是后来因为他们经费的关系，然后还有一些人事异动，好了，乐团就解散了。好可惜这工作好棒当然真的是也有一点可惜啦，就是时间不长。后来其实也很幸运，那个乐团消失以后，那我刚刚讲的荣誉团长曾怡珍呢，曾怡珍老师，对，在曾怡珍跟那时候当时法务部长廖正豪部长他们的多方奔走跟努力之下，就是有企业愿意认养乐团，然后当时台北也成立了艺文基金会，对，所以我们那个工作没了就回台北，然后我们的妙音乐集国乐团因此诞生。哇，原来是这个缘分。对，是这个缘分。那为什么后来我会走上行政
这个白天做基层工作的这一条路呢？因为你要想看看当时的基本薪资才15840耶，我们要在台北租房子耶。那时候台北房租应该也要7-8千。我记得我第一个房子是8000，那就活生生去掉一半以上了。对呀，然后当时其实真的很有趣耶，我还没有找到可以填补白天的这个时间跟金钱的空缺的时候，你知道我还做一件事情，就是报名一些职训课程，领那个1万多来贴补。天哪，我跟你说，好多视障朋友都做过这个事，我也做过。对，你知道我选什么吗？因为我是弱势嘛，我竟然去报名美容美发。对啊，所以真的套一句你刚刚说的，我很多事情都做过。真的耶，就是为了温饱真的是可以。对啊，无所不用其极。然后可是那也有时效性吧，那个几个月就是训他半年啊，训他7-8个月这样子。那你的妙音是一直有在继续？有啊，因为好不容易可以做自己喜欢的国乐团，然后这企业也就是一直发展得很好，一直认养你们。对，当初是中华汽车认养我们，然后那个职训的课程几个月就结束了，然后当时就是艺文协会，那个万花姐跟新舞台的馆长辜老师，他们有一些缘分，所以他们一直有保持着联系。那当时新舞台他也要找一个柜台人员，他想要给就是视障，然后我就去应征了，殊不知就这样一做了10几年。哇塞！对，可是那是一段我觉得很快乐，虽然我觉得其实现在回想起来那个时候的自己，我自己是如果以现在的角度看，我是不太满意我当时的表现啊。可是为什么听起来那么完美？就是白天有新舞台，然后妙音乐节还在持续，然后一直持续着国乐，感觉就是一个平衡的很好的状态。对，环境很好，人也很好。可是我是说对我自己啦，我感觉那时候自己有一点自闭，就是可能我不知道，可能就是我从小读盲校嘛，那又很专精在我自己的琵琶上面。好，虽然琵琶有一些挫折，可是我当时就是一直跳不出来啊。反正我觉得我自己以前有点自闭啦，真的哦。对，所以我一直觉得就是没有社会化，用现在的眼光来看，当时的自己就是没有社会化。只是当时的人事物其实对我都是蛮包容的。那我觉得如果以前自己可以比较敞开心胸跟人相处的话，我觉得应该可以更完美吧。那只是我自己的部分啊，当然整体上是不错的，就是很好啊。对我觉得超坚持的。对啊。那后来在就是现在这个很完美的生活了之后，10几年以后，因为我在等一下，先不要往10几年之后去。好，那你要怎么发展？在这个很完美的生活了之后，在那个比较平衡的状态之下，也调试了很久。有开始觉得对于琵琶转成柳琴啊或中阮这个挫折吗？或者是转换有开始比较释怀吗？有啊，因为毕竟从大2到那个时候也好几年了嘛，所以也可以适应了啦，就是心里也有调试了，只是还是最爱就是琵琶这样子。旧爱总是最美，对，什么都是这样。对，好，终于可以10几年之后了。那10几年之后10几年之后谁先变化的呀？新舞台应该是说那个我们是中信营的文教基金会，新舞台只是一个场馆，那我们就是里面的管理人员。
那中信营总部要搬迁了，所以这个场馆就会没有。对，要搬迁的，可是南港并没有复制新舞台，所以大家就离职了。中信营去南港，但南港没有舞台。对，这个是我第二个，我觉得应该是算人生跌落的。第一个就是琵琶嘛，琵琶受伤就被迫转主修，那是我第一个感觉人生第一个黑暗。然后第二个就是新舞台没了，然后我们可能大家的心里有一点流离失所，不过当然对我的冲击会比较大，因为毕竟我适应上也不会像一般明眼人这么方便嘛。而且如果当时是美英形容的那个比较自闭的状态的话，应该不会那么喜欢变化吧？对呀，最好就都不要变，然后最好都可以继续这样，会吗？其实当时很多人很多人都觉得新舞台是100年老店谁会想说它会有一天会不见？真的不会啊！而且那一些就是有的人是辜老师年轻的时候就认识的学生之类的，其实他们也是有一点辛苦啦，说真的。因为我听辜老师说有一些什么舞监们他们都没有，对，他们都舞台监督、舞台助理这一类的，反正就是做灯光做那个反正就是后台的事情。有一些人他们也没写过履历耶，包括我自己，反正大家就是这样子就以前念艺术，以前相关科系毕业，他们都是国剧系那个影剧系这一类的。我自己是国乐系，所以以前在新舞台大家不管是做跟表演有关的或是行政的，反正后面都有一个背景，就是我们都是念艺术，对，就是对，都是相关科系。突然面临这种变化，就是大家都会很不能适应。可以退休的，我的长官他就办退休了，对，那不能退休，对，对，我的年纪还没有到，年资也不到，那反正我们就被裁员了，然后我们就反正大家就分开了嘛。那我因为只做过这一份工作，然后而且以前在新舞台也不用到电脑，然后我开始找工作的时候，我发现没有电脑的工作实在太难找了耶。我想说我可以做按摩器镜，应该这样就不用电脑，可是按摩器镜我后来知道说很多都要透过协会，很多公司找按摩器镜他们是透过一些相关的协会经血协会或是什么医店之类的去就是请协会找，所以必须我们要先去登记。那我也登记了，可是我总不能就是一直等着吧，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轮到我而且我在之前有打听过，就是这个工作其实很多人都在等，所以可能不会这么快。那我除了登记者以外，我自己还有做一些努力，就譬如我发现视障家长协会他有培力计划，他会帮忙找工作。所以你又去第二次职训了对这次学什么？这次学电脑我真的从零开始然后学电脑，还有针对客服客服这一块。那我自己觉得反正我以前在新舞台就是有做总机客服嘛对，只是电话没有那么多然后我在培力的过程我也觉得这跟我想象不一样那个我如果做客服，我如果做总机，就一直要做这件事，没有像以前在新舞台有时候还可以爬起来走一走，走到对面去送公文去拿东西然后去简报就是收集资料什么的，感觉以前的
比较动态，对，比较多元性但是没办法，就是因为环境的改变嘛，那我们要适应。结果你就好把它结变一下。对，结果我很幸运，好，经过了大概3个月的培力，我很顺利的就进了国税局当总机。哇，你适应力也太强了，就是那个动态到静态，虽然乍看之下都是文书系列的，但这2个工作差很多真的是这样啊，因为我们每当离开就必须要关机，然后每当我们把机器打开，你就是要对这份工作全心的投入，因为电话会一直进来，而且以前都不会被骂，以前我们只要回答这次演的关于项羽跟刘邦的故事，然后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五马是什么，然后怎么可是现在可能变成民众打来，可是电话一直转不出去，或是那个税务员找不到，或者是怎么样的不耐烦，我们就变成第一线，我们就会被骂，我们就好像在背黑锅一样。那个心理的调试很奇妙，就是我们就要把那个机子关起来，然后可能趁着关机的时候，然后再不吐不快的互相就是反正就骂一骂，就是跟同事，对，因为我们大家都在一个机房嘛，大概4-5个总机，然后我们就说刚才那个客人，刚才那个民众怎么样，真的是很过分什么什么的，每一次都说你们总机就变这样子，我们就是要这样子宣泄一下情绪对，就是一个本来是帮民众的忙的工作，变成一个第一线承受情绪，第一线接受那个人民对政府的怒火的工作。对，真的是一样克服2样情。是。那现在呢？后来终于一个机缘下，太好了，我终于可以就是做我原先很想的气劲按摩的气劲工作。不过这也是要一个适应啊，又是一个适应的开始。为什么会太好了？按摩不是会手痛吗？但是弹乐器又是一个对手那么需要的。因为按摩气劲它的吸引人的地方就是你有好多的时间可以做其他充实自己的工作。因为一个礼拜只要1天或2天的半天。对，那当然你要克服的就是很密集的客人，一个就是你员工。对，所以我们要想的是怎么样保住这个按摩的气劲，就是不会被人家换掉，然后还有怎么样可以让自己长长久久的一直做这份工作。我们就可能要跟专门在做按摩的一些前辈们取经，怎么样可以省一点力其实我后来发现如果按照前辈们教的有一些可能是离心力啊、杠杆原理啊、用身体的辅助，我们的手就真的可以省蛮多力的。然后我慢慢的习惯了，当然说起来很快，但是其实这个我一直到现在都还在努力。不过我觉得已经有渐入佳境了，我现在已经很适应这样子的生活。好不容易因为我是一个按摩初学者，所以对我来说什么离心力、杠杆原理就是一个听起来每一个字都听得懂做起来就不那么懂的事情。然后我真的很佩服美仪，因为大家在 podcast 的那一端没有看到她其实非常瘦一只，然后我是一个比较胖的胖子，然后我真的觉得哇，这么小一只其实没有体重优势，没有办法把整个人的力量灌下去，但是还可以做按摩做的那么享受，而且渐入佳境，真的很不容易。因为按摩这个东西其实它是一个很亲密的工作，所以技术当然是首要啦，可是它也不是绝对，因为还有跟人的互动，这个也很重要。对耶，你讲到一个重点，就是按摩是一个很亲密的工作，
因为都在帮人舒缓一点什么，然后有时候那个心情的舒缓，好像也觉得身体上好了一点。是啊，是啊，所以我现在跟有一些同事，我都跟他们有的人几乎成了朋友。哇，好棒哦！我发现美莹从小时候啊到现在，真的那个很像走在迷雾森林里面，真的有够迷雾。一段时间就要来一个转折，一段时间又要来一个改变，然后一段时间又要来一个适应，而且只有最近这个按摩是你选的，但是你又都适应的超好，至少在我们没有聊这集之前，我真的不知道你有经历过从琵琶啊换成流行啊中软这些，真的是很大很大很大的那个转折的细节跟过程。那我很好奇呀，在这个迷雾森林里也走了很久了，到现在你有找到那个你最想要的宝盒，或者是那个你最梦想中的状态吗？我其实认为我很早就找到了，我其实很早就看见我的宝盒，真的，只是说应该是说我要怎么样开启它，让它绽放出里面大家不知道或是会让人很惊艳的光芒，这个就是我到现在还在摸索的。那我希望是希望在我50岁之前，虽然我现在其实对于我的2份工作的搭配，我其实也算是满意，不过我觉得一定可以有办法把这个宝盒打开，擦亮它，可以让它绽放出夺目的光芒。这个宝盒是音乐吗？对，就是一个音乐盒。我想象它是一个森林里面的，好像神仙放的一个神仙的安排，他放了一个音乐盒，打开会发光那种。对对对，然后已经很早就拿到它了。我很早就看到它在那里了。什么时候？5年级？我觉得应该算是国中吧。就是弹了一段时间，你就看到它一直在那儿。对，我就一直往着那个方向前进，所以我离它越来越近，也摸到了。对，只是中间会有一些，可能会有一些荆棘呀，会有一些什么崎岖的道路，让我没有办法，我已经看到它了，可是我没有办法这么顺利的就可以去触碰到它，去打开它。我希望我50岁的时候可以真的让我感受到，我终于把它打开了。已经拿到了，打开的那一刻，已经就在咫尺了。就在你手上，但是钥匙在哪？对不对？对对对，在你手上，但是就是还没有看到那个光。我可能要再想看用什么方法可以把它打开。但我现在看起来已经觉得真的是很闪亮，然后很勇往直前，而且那个梦一直在你前面耶，都没有放弃过的状态耶。我一直很佩服美莹，很期待在几个月或者是不久的之后，就会再听到美莹的声音来告诉我们说，我已经打开了迷雾森林里的这个宝盒了。那在今天的最后，虽然音乐盒还没有打开，但是还是要听一首歌。美莹想跟大家分享什么？我虽然我有唱歌有国乐，可是我想国乐可能还是我最喜欢的，所以我就来给大家听一下我的演出的其中一场音乐会的其中的曲目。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听完之后自己觉得超震撼的，是妙音乐集国乐团演奏会的其中一首弹拨的组曲嘛。对，驼铃响叮当。驼铃响叮当，我们在乐声中跟大家说再见咯。这里是由财团法人视障音乐文教基金会制作的迷雾森林里的音乐宝盒，我是依婷，我是美莹，下一个更精彩的旅程再见，再见，拜拜。